原本我给他的分数大概是40分吧，因为刚刚那个线让阿宽有点爆气哦。对，我有线焦虑症。然后那这个的话是合适的门，这个门是没有办法上锁的。我第一次听到这种答案。大家好，我们正在冲刺年底达成3万订阅，希望能和大家一起完成呀。嗨，大家。嗨，我们现在在景美夜市的龙场。对，因为我们上一集去逛景美夜市，逛完我们就直接住在这里了。这家呢叫做 Booking， 应该是叫 Booking 吧？对啊 ，Booking。好气。这是一家网咖。对，网咖的话可以过夜。因为我们今天呢原本要找台北的其他的住宿，但是今天的房间啊都爆满了。对，我们问了好几间都爆满。对，那我们没有住过，所以我们来住住看。好，走吧。那我们上去。你看我都已经换好拖鞋。对啊，我们刚才去过，先带大家去我们的房间。对，进来右边就是厕所，还有洗澡的地方。现在有人在洗澡。对，等下再带大家来看。然后它旁边就是它的扛棒，它的扛棒还蛮漂亮的，很有文青的风格，有种水泥啊，然后金属、大理石完全。然后进来就是柜台，然后旁边就是有饮料吧，还有一长条的都是 DVD 还有漫画的地方。我们包厢在这里面。对，我们是居室双人房。对，它有分单人跟双人啊。那单人的话就真的比较小。真的。但我们的真的蛮大的哦。你看。因为我们在网络上看啊，都还有发现有一些房型是只有一条的，但是没想到我们住到的是这么大的。我不知道他们是有没有因为我们2个人，所以给我们双人房。怎么可能？是吗？所以2个人也有可能住到那么细的。哦，是哦。对啊，就是我们就是还蛮好运的。对，那我们运气不错。对，而且这里还可以那个开窗。我们这个窗户就是要开空气流通。一开始进来真的是有点臭臭的。真的有点闷，就是空间闷住的感觉啊。然后现在一打开之后就觉得哇，原本我给他的分数大概是40分吧，然后一打开之后大概80分。哦，就是没有那个味道了。然后它这里就是2大台的电脑。因为我们其实也没有很常在玩这个桌上型的电脑，所以它的设备呢，我觉得我没办法做什么评测。但是我刚遇到的问题就是，这个人打呼声超大声的。我刚遇到的问题呢，就是我在玩蹦蹦的时候，它宕机了，就整个卡住，所以我把它强制关机再开机才好。对，这是我遇到的问题。那它的显卡什么 CPU 我都不太懂，那就是告诉大家我遇到的问题就是这样。要看专业的可以去看其他专业的 YouTuber。对，然后呢，这个线还是我帮他整理好的，因为我们刚拿耳机的时候，有一边没有声音，对，所以我把它的线重新理一次才修好。我遇到的问题都是这样。好。对，先把问题讲出来，然后我们后面再带他去看它的优点。因为刚刚那个线让阿宽有点爆气哦。对，我有线焦虑症。对。那我们现在拿着我们的饮料杯，我们去装饮料吧。好，走吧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去装饮料。他会附2个杯子，然后杯子就是你要用这个去装饮料，无线畅饮的。大家的声音真的是很那个此起彼落，是这样用的吗？对啊，超大声的。这就是如果1个人来会住到的超窄单人房，大概就是这个规格吧，别的也是。然后那这个的话是合适的门，这个门是没有办法上锁的，对，因为这个会有一些法规之类的问题，所以他们是确定是不能锁。反正大家应该不会在里面干嘛吧？不好说。对，所以大家就是特别留意一下。对，如果想要来这里做什么事情，想要锁的话是不能锁的。对，它的 menu 看起来超级温馨，超可爱的。我们等下来吃一下，因为我听说网咖的泡面非常的好吃。对，好像是哦。不知道为什么，就是特别好吃。大家试试看。好。你看他们这下载抱抱玩。这是童年的回忆。大概几年了？10年前了哎。对啊。我们现在创建2批。对。我跟你说，我以前的海14很强。海14啊。海14跟春10。对。我拿手的。还有墓穴07、赛车02。都还记得。
万事要崛起。要去救他吗？他被吸不到空气。好恐怖。我第一次听到这种讨论。是不是有点像那个电影院恐龙要崛起的那个声音？好猛哦！耶，我们点的面终于来了。耶！就其实我们都知道网咖的面啊，就只是一般的泡面，但是就特别好吃。而且明明知道它卖的很贵，这一碗60块。不过我觉得很好吃，很值得。对啊，就不知道什么，那明明就在家里做得出来的。半熟蛋。对啊。它就是那个面，然后就放一颗蛋，没有什么其他的配料。你以前有去网咖吃过东西吗？好像没有。我以前都会吃那个葱油饼或者是泡面，因为它搭配时间的话，你算起来会比较划算。但是我觉得它这里卖的品相很像比较没有非常多。我是觉得没差啦，因为我也是吃泡面的呀。而且人家饮料喝到饱。那它这里我刚刚说它比较没有那个烟味，我觉得还蛮好的。国中的时候有时候去网咖，然后一出来全部都是烟味，就很容易被抓到。所以你是不是跑去网咖？对啊。妈妈不找我去网咖。那你有没有看你的影片啊？偶尔去而已。小时候有时候去那里做一下功课啊。那我们先跟大家说一下，我们总共的花费是多少钱啊？我们正常来说呢，它是10点才能进来的。但是我们因为怕10点之后没有房间，我们就没地方睡了，所以我们把7点半到10点的这个时间都买下来了。所以呢，我们从7点半到隔天的11点，对，总共花了844块。没错。那如果除以2的话，一个人大概420块左右。420块呢，我们买到了饮料、畅饮、DVD， 还有一个小包厢，还有个电脑。没错。对，然后泡面的话就是自费啦。对。差不多是这样。这些东西我们都有带的话，一样也是80块。基本上是因为这些东西是附赠的，主要是淋浴的费用。那淋浴就是一间这样子。如果有要用的话，可以先来跟我说。那像使用完出来，我也会请他们再跟我说一下，我就会提醒你们这样。好啊。不知道他的洗澡好不好洗对啊，如果那个厕所洁癖。对啊。我有点紧张。他本来还跟我说今天不想洗澡了。那我们去玩夜市不行？快去吧，冷密一点吧。好吧。拜拜。女生洗头发很麻烦，在外地。对，还要吹，你就去评测一下那个吹风机好不好用，跟洗澡好不好洗。好。女生比较准，因为我没擦。对，男生都洗3豆澡啊。对啊。不要吹。谢谢。好羞擦了。厉害。现在我去上厕所了，我们去看一下厕所长什么样子。我们现在这样移过去啊，全部都是书。那它厕所呢在外面，在门口。这里有写，开台中的消费者才能进去。厕所就在这里啊，洗澡的地方有人。这里，厕所就是一般的厕所。虽然现在已经很晚了，可是我还是想要看那个《冰雪奇缘》。他说如果要租借的话，要带这些东西，所以我应该会跟他换一下。我换到一个光碟片，迪士尼的哦。你们猜下来款在干嘛？他一定要再打那个英雄联盟。你们看他，我都已经洗好澡了，看他在干嘛。动下。可怜呢。被冷落的女友只好看这个《冰雪奇缘》。蜘蛛了。好，时间呢已经到了隔天早上的晚上了。我们中间呢已经过了一整天，我们去忙了很多事情。现在呢好不容易回到台中了。现在已经11点28分了。然后我们从7点就赶来坐车，结果昨天好像是那个 Hebe 的演唱会。整个北运都爆满了，好像是他去耶诞城吧？对，反正就是有很多明星，结果整个客运爆满，我们就坐火车，慢慢的站回来，超扯的。那我们在回来的路上呢，其实我们已经有稍微的回想一下我们昨天晚上过了怎样的夜晚。你觉得好吗？我觉得如果再给我一次机会的话，我可能会想说，要不要把这个钱拿去住那种青年旅社？我们先说，因为它本身的定位就不是在住宿，对，它只是有这个服务而已。那我自己觉得它有几个，我觉得认为可以改善的地方。
像是那种厕所的清洁度，因为我遇到那个是马桶没有冲，对，所以那个是人为的，我觉得可以改善。然后还有一些就是进夜晚的应该要规定那个用户不戴耳机，因为其实我们昨天在睡觉的时候，蛮多人在听那个影片的。不可避免的话，就是它那个因为是室内空间，上面有隔开，所以隐私的话就没有那么紧密。加上里面空气的话，像冬天它都没有开窗户，就比较不流通。那像是隐私权或者是天花板那个，我觉得就是不可避免的，毕竟它不是给人家睡觉的。那没办法。对，因为我们知道它不是定位在住宿，所以我们不会把它弄得很高。对，只是我们来体验一下，但体验之后，我觉得可能不太适合我们啦。对，这样讲才对。它可能是在卫浴的部分吧，我觉得还可以再更好一点点。因为它是男厕和女厕共用一间。那如果我早上我要起来刷牙洗脸，然后还是要戴隐形镜什么的，我都是要在那个洗手台。但是那洗手台里面又会有很多男生啊、女生啊，上完厕所出来要洗手，然后他们的店员的态度都超级好，我自己觉得啦。所以你很喜欢他们的服务？对啊，他们都很亲切，很赞。好了，那今天这集呢，就是我们来体验网咖住宿的一个影片分享。对，我怎么看人家其他那个 YouTuber， 他们拍网咖住宿好像都很好玩呀。我怎么觉得还好，有点累。我说他们拍起来的。哦，对，睡醒的话我就有点累。我整个腰酸背痛。对啊。好，那影片呢就到这边结束了，我们后天再见喽。你要不要跟大家说你昨天几点睡啊？我昨天5点才睡，因为那个干扰太多了，睡不着。那个打呼声。对，太累了。好了，我们后天再见吧，拜拜。拜。